成果发表会摆满琳琅满目的静态作品，也有动态活动，让老人家一起投篮。要让老人家有算数的能力，也有认知，他要去知道他自己的指令是哪一组的。87岁的王孙用开心地比着自己的作品分享，参加记忆保养班12周，喜欢画画，也喜欢跟人群接触。感觉也真欢喜，来这较好，来这较好。啊，较侪人，够老的。他是阿兹海默症患者，主要照顾者是一对儿女。王慧寻、王耀明姐弟退休后全心照顾爸妈。以前啊，物质的，物质的，唔知要，唔知要那过日子。我学习就会啊，没学不会啊，以前都不知道啊，不知道怎么照顾啊。爸爸是帕金森氏症患者，已经往生，姐弟俩现在全心照顾妈妈，还特地参加家属照顾技巧跟正念课程。在这里学到的很重要一件事情，就是我们不要替他做，让老人家自己做他以前会做的事情，这个恢复他的记忆。台中慈济医院失智服务据点成立1年多，帮失智长辈保养记忆，陪伴家属解决照顾困境，全方位守护。大爱新闻黄子玲、郭继宗台中报道。